有安心的农家，安顿的农家，他才有可能生产让消费者安心的农产品。所以呢，我们的做法是很典型的台湾人同理心的做法，你要先让农夫农家安心，安心他要兼差，然后他八月的时候他很难过，为什么？因为八月要缴注册费，我孩子的注册费在哪里都不晓得。所以你要是让一个农家提心吊胆，他会种出什么好的农产品备受怀疑。所以呢，我们身为消费者，你要先动，你不能说啊，到菜市场去挑，到什么挑，你要种有机，你没有行动，你只要要求别人，我认为那个不是我们台湾人的传统。我们台湾人的传统是我行走，我先支持你，那我们的农业能够上来。不过我要告诉各位，我绝对不同意说我们的台湾农业有多强，我们的台湾的农业是糟得不得了。你现在看到的媒体都在讲一些成功的农夫，你知道我们政府一年编列多少几亿在自入式行销来哄骗你这些 消费者吗？我为什么会这么悲观？我举一个例子，去年 iPhone 的执行长来，今年 Thomas 来，我要去带他看一个像样的有机农场，是多痛苦你知道吗？哦，我们的研究人员真的技术都是很好，但是他没有被组织。今天呢，大家的消费者为什么被麻痹呢？因为那个麻针常常打，你看电视都在讲赖清松啊，谁多好谁多好，但是你有没有去关心说他现在爆出来的只是1%，99%稀烂。所以你要关心的是1%还是99%？我想你答案是有的。所以呢，各位，我们长话短说，今天的结论是，请各位行动，就是让我们创造更多的安心的农家，他才可能给你健康安心的农产品。你自己不行动，你孝行你要吃到好的东西。所以关心农民，你不能看我们的习老师怎么样，我们彭老师，我们的郭老师，他们一直都在上面去努力。我是带着这个赎罪的心，因为本人以前是个企业主，非常丢脸，只会捐钱，其他我都认为因为捐了钱就是心里会安，说我对这个土地是有关系的。我现在奉劝我的朋友说，捐钱你要直接去参与，你不能只捐钱，你捐钱你就是个呆子，跟我以前一样哦。所以我是带着 赎罪的心，我们组织在办活动都不出名，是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是带着赎罪的心，赎罪的人还要 出什么名？这个很丢脸的事。哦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我们会继续邀请国外的学者，另外一批的学者是日本有个吉野太郎教授，他要来。吉野太郎教授呢，他是一个在亚马逊上面是一个很热门的一个 日本的学者，他是专门在研究古巴的。因为我们现在在有机农业有两个最大的 argument， 一个就是有机农业养不起全世界的人，第二个我们台湾大学有很多教授都认为不是样样都可以种以有机，古巴已经用历史来证明，不用辩论这个，辩论那个层次太低了。哦，OK， 好，谢谢各位。好，来各位，给我们的客人一个热烈的掌声。谢谢啦，谢谢。不好意思，我想讲几句话。我是公民记者好奇宝宝。那今天的这场我刚刚直播没有成功，所以我是录起来的啊，你们可以上去看。那刚刚讲的，我有一个很深的感触。我们是要这个农民是很重要，但是如果没有农地是怎么样？所以大家可以去看我的那个网站上面有土地正义，也是徐世荣老师他一直在。我们如果土地都没有了，农民又怎样呢？没有了土地的农民是怎么样一个情况？所以想大家注意这个问题，谢谢。那我这边有我的名片，如果有人需要的话可以。